哎，老哥，今天为啥没有肉呀？你就研究吃点嘛。我刚刚看到老姐买这只烤鸭，它里面吃都是。走走走走。啊，等你看我颜色怎么样。我的烤鸭呀！老弟，我买了烤鸭，过来吃饭了。老弟吃着呢，烤鸭呢？烤鸭来了，烤鸭来了。嗯，这烤鸭怎么那么眼熟啊？都一样，都一样，来来来，吃个鸭腿。好好好好，走了走了，来，我们两个干杯。嘿嘿，我接着吃。